今天来吃3款香菜味的小零食啊！哇，这个是香菜汁哦，还有这样香菜面，还有香菜辣条啊！哇，都是香菜有关的，把这个世界上的所有香菜全部铲除。那我先吃了看看还能不能接受嘛？如果不接受再铲除嘛，来得及的，没事的。先来这个2包，它这个是香菜汁，直接小剪刀给它剪开。哎呦，倒到我这个杯子里面。为什么是这种颜色？感觉事情有点朝着不好的方向发展了一样。要不我们再多倒一点吧？他说倒1条，然后冲100毫升的这个热水哈。我偏不，我要倒4条。我这个人主打一个倔强。好嘞，好了，差不多了，我要闻一下。不得了，赶紧给他倒点水。如果光这样喝下去的话，我估计我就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了。啊，这个水好像馊掉了一样的。哎，看着应该还是不错吧，尝一下先。还是就着方便面吃吧，这样子一口闷下去，我整个人都麻掉了，给我。好绿的方便面，天哪，好像这个花坛里面的渣男一样的，这么绿。来尝一下。哎，你别说，还挺好吃哎。本来我想铲除香菜的，但是我现在又不想了。然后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哎，稍微有点咸，但是它很脆。哇，好吃。然后这样就可以喝下去了，这个比较臭。赶紧吃口方便面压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吃第3款，我最期待的香菜辣条。我看很多人说它好吃，我有点不相信，我来吃一下看一下。好像不是很浓的香菜味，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吧？来尝一下，直接2根啊！哦，我以为香菜汁就已经很苦啊，没想到这个辣条才是今天的王者。哇，它一口咬下去会爆油一样的那种感觉，然后整个口腔里面就是很辣，然后浓浓的香菜味。哎，吃居然有点好吃哎。今天我就是香菜公主，喝吧。血没。算了，还是把香菜铲了吧。不要留下香菜了，我再也不想吃香菜了。宝贝们，你们喜不喜欢吃香菜呀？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